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摩诃萨，感恩龙天护法菩萨，感恩卢台长，感恩观世音菩萨把这么好的佛法传到人间。作为一个新同修，我也希望这次观世音菩萨能够把这么好的佛法传到祖国大陆，让更多苦难众生离苦得乐。你有什么问题赶快问吧。请台长看一看2016年的猴女的，看身体。你呀、啊、是我的女儿，2016年猴啊。对，哎呦，有点自闭哦。是的。你有掉过孩子啊？是的。赶快念经念掉啊。我已经给流产的孩子念了49章。不够，你要记住啊，你不是一个啊，现在在你身上爬了3个啊。在我身上3个啊。哎，你要记住啊，凡是胚胎只要一集合、你如果冲掉了那也算一个。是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比方说正常的生理期没来很长时间了，最后很晚来了，那也算一个了，冲掉了、有过。有过不啦？有过有过。鼓掌。好好修啊。一定要，告诉你，一定。三个。好的。一个念43章，还有一个念36章，还有一个念49章。好的，师父。好吗？好的。还有你的心脏很不好。是的。胸闷气急。是的。鼓掌。记住了。记住了。我告诉你，你会有劫的。你这个人啊，像男人性格。是的。不要太倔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什么事情不要太倔，对女儿也是的。身体不好，她身上有灵性，你有时候还要照样要打她或者是弄她。我告诉你，灵性对你意见很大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不要去搞她。好了，其他没什么。那个女儿呢，我告诉你，灵性走掉之后大概恢复期1年半才能基本正常。现在的心态非常不好，很容易发脾气。是的。很容易不开心，尤其你讲话他听都不要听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你讲话要慢慢讲的呀，你一点都不温柔啊，你像个男人一样，你哪像女人啊。啊，是的，我的脾气比较急一点。哎，较急一点的，对自己讲的都蛮客气的，脾气急一点。好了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哎，师傅，就是我孩子需要放生多少条鱼，要多少张小房子？600条。那他身上这个灵性？小房子280张。他灵性走了没有？身上没有啊。啊，能看出来是动物还是人吗？人呀、人是一个。你打胎的孩子啊？你有一个、你打胎有这个孩子长得蛮大了，已经好几个月了，才掉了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你要知道啊，打胎就是把孩子刮千刀万剐一样啊。很痛苦的。是的，是的。饶不过你们的，他抱在你孩子身上，比让你痛还要难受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，听得懂。痛你孩子，就妈妈更难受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了。啊，师傅，你帮我看看我念经的质量怎么样？你几几年属什么的？我81年属猴的。你也是猴啊？啊，不是啊，81年属鸡的，错了错了。鸡跟猴随便变的，一会儿鸡一会儿猴啊。对不起。你说鸡啊，身上有灵性哦、在你的腰椎上，你的腰很酸痛啊。是的。我告诉你啊，酸痛很长时间了。而且你的腰啊。
第四节第三节的地方啊，第三节第四节地方有突出啊。你自己是很酸痛，站得久久了这里就痛了。对对对。啊，小便不好。啊，是的。子宫有肌瘤，很小一个。是的。鼓掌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好修心啊。好的。明白了吗？嗯，明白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人不坏，傻。是的。啊，被人家骗过钱。台长，你说太对了。两次。是的。还要叫你投机取巧。是的。好啦，还有什么事啊？师父，再看看我们家佛台怎么样？菩萨有没有来过？来过。菩萨不救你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女儿啊，差一点点啊，有一次差点点很危险的、啊、对，七年这个时候差一点死掉了，看见吗？鼓掌。现在明白了吗？明白了啊，就是这个道理，所以我告诉你，都是靠菩萨活着的，大家记住了，碰到事情的时候只有叫菩萨，不管碰到什么事情，什么灾什么难，你叫菩萨，菩萨就来帮助你，有什么不好啊？师父，我想问问我的女儿以后好了之后能不能跟正常的孩子一样？80%。她以后可以自理是不是？可以。感恩师父。现在没什么不可以自理，现在就是自闭，现在就是不开心，现在就是想不通。现在就看见我怎么会生出来这种妈妈的，讲错了，我怎么会被这种妈妈生出来的。师父，我孩子现在不会坐也不会走，现在这个头都挺不直。对，知道，灵性跑掉再说吧，好吧。好的师父。跑掉之后慢慢做物理治疗，会恢复的。好的。灵性走掉才能做，灵性在你做不成的。好的师父。你这孩子我告诉你，讲话都讲不清楚，会叫，然后呢两个腿啊站不直，然后呢会爬。我告诉你，你记住了，就是你打胎的孩子就是让他这样，站也站不直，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小孩个个站不直的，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很痛苦的，而且弄他死的时候先是把他头弄死啊，孩子都是倒的嘛。是的。好好的修啊，不要再轻易的打胎啊，明白了吗？是的师父。好啦。哎，师父，你帮我看看07年的猪身上有没有灵性。不能再看了，看这么长时间了。好的好的师父，感恩师父。07年属什么？07年的猪。男的女的啦？男的，有没有灵性？我儿子。有啊，脖子上也有一点点灵性啊。这个是吃的活的东西，小时候。是的。你生他的时候天天吃活的，还补营养呢。你现在只要给他念108遍往生咒，每一天念一个月就好了。但是我孩子现在学习不好。念，听不懂啊。啊，好的。好了，结束。好，感恩师父。